今天呢，我想问大家一个问题啊，一个 AI 工具如果把它所有的能力在第1秒都全部摆出来，会发生什么？你看，用户呢会被淹没掉，上下文呢也会爆炸，模型呢直接就乱了。所以 Cloud Code 选择了一个完全不同的路子，叫做渐进式披露。那今天呢，我就带大家从源码这个层面去看一看这套机制到底是怎么工作的。我先说背景 ，Cloud Code 里面有一个叫做 Skills 的这个机制啊，我相信大家已经用了很多了。那最近呢，在开发者社区啊也讨论得很火，很多人看了之后就会觉得，哎，这不就是一堆 prompt 文件吗？有什么特别的？但如果你真的会去翻它的源码，你会发现它在解决核心问题，其实是一件很精妙的事情，也就是怎么让模型知道是有技能可用，同时呢又不会把这个上下文啊给它撑爆掉。而这两个目标表面上是矛盾的，你要告诉模型的东西越多，那上下文就越贵；但你要告诉它的越少呢，它越不知道该去调用什么。那这个矛盾就是渐进式披露要去解决的。OK， 那具体怎么做呢？Cloud Code 它把渐进式披露拆成了5层，我一层一层给大家去剖析。第一层呢，只去告诉模型技能机制存在，系统提示里面就有一句话，你可以用 Skill Tool 来执行技能，但只能去调用列出来的那些，不要乱猜。而且要注意，这一步只暴露了机制，没有去暴露任何的内容。第二层呢，就是给模型看技能的名称和简短描述，不是所有的技能都能进入这个列表，得满足可描述性的要求，比如有描述、有适用场景说明。没有这些技能，对模型来说是不可见的。那这一刀呢，我觉得剪的还是很聪明的。第三层呢，就是列表本身要走预算的压缩。源码里面有个常量叫做 Skill Budget Context %， 默认只占上下文的1%。那如果技能太多超了预算呢，就会截断描述，极端情况下退化成只去发技能的名字，先给最小可用索引，不给正文。第4层呢，技能列表呢是增量下发的，不是每轮都去全量重发。它维护了一个叫做 Send Skill Names 的一个集合，第一次发初始批次，后面只发新增的。很多 agent 会每轮把所有的工具全量重发 ，Cloud Code 在这里真的认真的省了很多 token。第5层呢，就是真正的技能的全文了，直到模型决定要调用某个技能，才会通过 Get Prompt for Comment 来展开完整内容，来做变量替换，来去做权限的注入，来去 hooks 注册，全是在这个时候才发生的。另外，除了延迟加载以外，它有个更隐蔽的设计，叫做条件激活。如果你在技能定义里面写了 path 这段啊，比如这个技能只适用于 txx 的这个文件，那它启动的时候就不会出现在模型的技能列表里。只有当你真的读写了一个 tsx 的文件，技能系统才会激活它。而这个激活时机挂在了文件操作工具上，像 File Read Tool、像 File Write Tool、像 File Edit Tool 都有这个副作用。碰到文件往上去走目录数，找没有新的技能的目录，找到呢就动态的加载进来。那效果是什么呢？技能集合会随着你在项目里走到哪里而变化。你进了前端目录，前端相关的技能才会出现；你进了测试目录，测试相关的才会出现。这个不是静态注册，这更像是一个条件的规则系统。最后呢，也给大家说一个细节，也是很多人去做 agent 的时候啊容易忽略的地方。Skills 的执行有2条路，一条呢叫做 inline， 技能展开成一批新消息，融入到主对话里面继续跑，返回值很轻，就一句正在加载技能，真正的内容通过消息流去回到主线程。第2条呢叫做 fork， 技能会启动一个子代理，在独立的上下文把活给干完，再把结果摘要返回给主线程。主对话全程就不知道子代理发生什么，上下文呢不受污染。这个区分很有价值。知识型、流程模板型的技能适合的是 inline， 模型需要跟着一起推理。任务委派型的技能适合 fork， 结果重要，过程不重要。如果不做这个区分，那主上下文会越来越胖，要么记忆力度的控制能力呢会全部的丢失。OK， 最后呢，把这一套的东西整体看一遍。所以 Skills 的渐进式披露就是在做一件事情，控制披露成本，同时保留足够强的技能召回能力。先给索引，再给局部集合，再给正文，最后呢才给执行结果。你可以把它理解成一个搜索引擎的逻辑，你搜东西先看摘要，觉得对了才点进去，进去了才消费全文。没有人会把整本书扔给你，你也没有精力一次性读完。然后 AI Agent 的上下文就是这本书的成本。Cloud Code 选了一个很工程化、很克制的方式来管理它。所以如果你在自己的 Agent 里面也想去复刻这套逻辑呢，我建议你就记住下面的核心：索引和正文给它分离开。